结束，玩，散步，慢跑，野餐，爬，拍，抓，座位，新闻，体育，经常，杂志，美术，画家，兴趣，收，谈，聊，迟到，乐器，吉他，可怕，轻松，情形，消息，看起来，舞，游，游泳池，游戏，茶馆，门票，赔，利用，好处，坏处，目的，要求，合作，主人，请客，约，约会，派对，住，留，封，信箱，邮票。